好，家人们啊，又到饭点了。今天呢，我儿子想吃那个酸辣，那个螺蛳粉，臭臭的螺蛳粉啊，来给他安排一下。吃哪一个？这个是小的吧？小。哎呀天！来，给你蘸点透汤。哎呀，我拿给我吃。谢谢爸爸。啊，先吃着。叔叔阿姨们，帮我爸爸点点关注吧，谢谢你们。蘸着螺蛳粉汤吃更带劲啊！好了，哎，这小味道。